上海话正字小课堂一。上海人，上海人，行人，行人，人老，人老，认得，认得。规律：普通话里读 rhyme 的字，在上海话里常用字的白读音大部分都读人，而文读则读人，比如人民。人民。汉字有几千年的历史，它们在每个地区的发音不同，是历史上语音演变的结果。写方言时用现代普通话意字来代替是不对的。你学会了吗？